在伯罗奔尼撒半岛上，曾经有一座重要城邦阿尔戈斯，它的历史之久远，在希腊世界中几乎无可匹敌，常被视为欧洲最古老的城市之一。那个时候，阿尔戈斯的国王是 Acrisius， 他年事渐高，却始终未能拥有儿子，王位无人继承，使他忧郁不安，昼夜难眠。最终Acrisius 前往德尔菲神谕之地，向 Apollo 询问自己的命运。神谕回答他永远都不会有儿子，但他的女儿很快会生下一名男孩，并且无论他如何躲藏，终将死于这名外孙之手。Acrisius 听后极为恐惧，为了避免预言成真，他将唯一的女儿 Dani 幽禁在一座密封的铜塔之中，塔内没有门窗，只在高处留有狭小的通风口。他坚信只要没有任何男子能够接近 Dani， 命运便无法兑现。然而天神之王 Zeus 听闻了 Dani 的美貌，决定前往探访。 Zeus 俯视铜塔，将自己化作金鱼，从缝隙中倾泻而下，金鱼洒落在 Dani 的身上，形成一层耀目的光辉帷幕。 Zeus 的形体在光影中若隐若现。就这样，他与 Dani 结合了。不久之后， Dani 诞下一名男婴，这个孩子正是后来声名远扬的英雄 Perseus。 当 Acrisius 发现了这个婴儿时，愤怒与绝望交织在一起。他并未亲手杀死女儿与外孙，而是将 Dani 与孩子一同装入木箱，封死箱口，投入大海。他自以为只要没有直接行凶，诸神便无法因此惩罚他。然而海神 Poseidon 遵照 Zeus 的旨意，引导木箱在波涛中漂流。数日之后，木箱被海浪推上了爱琴海上一座偏僻的小岛塞里夫斯岛的岸边。一名名叫 Dictys 的渔夫发现了木箱，将 Dani 与婴儿救出，带回家中抚养。在塞里夫斯岛的岁月里， Dictys 始终陪伴在这对母子身边，将 Perseus 视如己出。 Perseus 逐渐成长为一名强壮、英俊而又勇敢的青年。然而这段相对平静的生活并未持续太久。塞里夫斯岛的统治者 Polydectes 是 Dictys 的兄弟，他注意到了 Dani 的美貌，多次试图强迫他屈从，但每一次都被 Perseus 挡在面前。 Polydectes 逐渐意识到，只要这个青年存在，自己便无法得手。于是他设下圈套，举行了一场盛大的宴会，要求赴宴者各自献上贵重的礼物。 Perseus 出身贫寒，根本无力准备像样的贡品，情急之下，他夸下海口，声称自己能够献上蛇发女妖 Medusa 的头颅。 Polydectes 立刻抓住这次机会，当场要求他兑现诺言，立刻启程取回 Medusa 的头，将其带回塞里夫斯岛，若不能完成任务，便不必再回来。 Medusa 是戈尔宫三姊妹之一，三姊妹之中只有她并非永生之神，却也是最美的一位。传说中，任何男人只要与她的目光相遇，便会立刻坠入爱河。尽管拥有这样的美貌， Medusa 却选择了另一条道路。她立志成为 Athena 神庙的女祭司，因为按照神庙的戒律，女祭司必须终身保持贞洁。然而海神 Poseidon 在海滩上遇见了独自散步的 Medusa， 在和她的目光接触到的那一刻，立即被她的美貌所吸引，便尾随她进入了 Athena 的神庙，在神庙之中强行占有了她。神庙被亵渎， Athena 震怒不已，她将怒火全部发泄在了 Medusa 的身上。女神对她施下了诅咒，她原本浓密柔顺的长发在瞬间化为盘踞蠕动的毒蛇。从此以后，任何男人只要看见她的双眼，不再会坠入爱河，而是立刻被凝固成冰冷的石像。她光洁的皮肤变成了粗糙的结节，原本窈窕修长的大腿也化成了蛇的形态。就这样， Medusa 被迫远离人群，栖身于荒凉偏僻之地，从一位历史守贞的美貌女祭司
变成了人们口中令人闻风丧胆的丑陋的怪物。与此同时， Perseus 也被迫踏上了前往戈尔宫之地的道路。塞里夫斯岛的统治者 Polydectes 正在岛上冷眼等待着他履行那句无法收回的诺言。诸神暗中指引 Perseus， 若想抵达戈尔宫栖身的所在，他必须先找到格赖埃三姊妹。她们与戈尔宫一族同源，栖身于世界的边缘之地，那里没有人烟，也几乎没有生命，只有裸露的岩石与永恒的阴影。Perseus 来到这里，在黑暗中悄然接近格莱埃三姊妹，她们共用一只灰白的眼睛，轮流传递，以此感知外界。就在那只眼睛从一只手伸向另一只手的瞬间， Perseus 骤然出手，将眼球夺走。三姊妹发出惊叫，伸手四处摸索，却因为没了眼球，再也无法看清世界。Perseus 以此相威胁，迫使他们吐露了秘密。戈尔宫的巢穴位于遥远海洋的尽头，而凡人若无神赐之物，绝无可能抵达。他们又引导 Perseus 前往自然精灵宁芙的隐居之地。宁芙们遵循诸神的旨意，将关键的神赐之物交到了 Perseus 手中，其中包括冥王 Hades 的隐形头盔，戴上它便能在脱身之时彻底隐匿行踪。第二件宝物是信使之神 Hermes 的飞行凉鞋，这可以使他得以跨越海洋与荒原。最后还有一只特制的奇迹袋，用来盛放 Medusa 的头颅。这个袋子可以避免 Medusa 的眼睛石化之力反噬自身。与此同时， Athena 又额外赐予 Perseus 一面光洁如镜的青铜盾牌，让他可以借助盾面的反射窥见 Medusa 的身影，而不必承受看到他目光的诅咒。而 Hermes 又将一把弯刀交到他手中，这把弯刀锋利无比，足以斩断 Medusa 的颈项。装备齐全后， Perseus 不再犹豫，他带上所有宝物，飞越海洋，直奔戈尔宫的巢穴。他依照神的指示，微微低下头，将 Athena 赐予的青铜盾牌举在眼前，盾面光洁如镜，在幽暗的洞穴中反射出前方的景象。印象之中， Medusa 正沉睡着。Perseus 不敢直视她的面容，而是凭借盾牌的倒影迅速靠近，在最短的时间内挥刀斩下她的头颅，鲜血喷涌。就在这一瞬间， Medusa 的血液中诞生了飞马 Paxus， 也诞生了战士 Chryso。 后世都将这理解为 Medusa 与 Poseidon 之间留下的血脉。Medusa 遭到砍头后，洞穴随即震动起来。另外两位戈尔宫姊妹 Steno 与 Euryale 拥有不死之身，她们在发现 Medusa 被杀之后，哭声如雷，拍击着双翼向 Perseus 展开了疯狂的追击。Perseus 左手紧握 Medusa 的头，右手提剑，脚踏信使之神 Hermes 赐予的飞鞋，疾驰而出。戈尔宫剩下的两个姊妹紧随其后。就在他们利爪逼近之际， Perseus 将冥王 Hades 的隐形头盔扣下，身影与气息一同消失。Euryale 的怒吼震碎山巅，却扑了个空。Steno 的眼睛喷出了血泪，却无能为力。Perseus 带着 Medusa 的头颅成功逃离，经过一处海岸，他看见了一位有着绝世美貌的少女，赤身裸体的被铁链绑在那里。这位少女便是埃塞俄比亚的公主 Andromeda。 她的母亲 Cassiopeia 夸耀自己的女儿 Andromeda 的美貌胜过海中仙女 Nereid。Nereid 感到受到了羞辱，便向 Poseidon 哭诉。海神 Poseidon 震怒，为了回应 Cassiopeia 的傲慢，他不但要用海啸来淹没沿海城邑，还召唤出了巨大无比的海怪 Cetus 来吞噬海岸。巨兽自海底升起，埃塞俄比亚陷入了灾厄。国王 Cepheus 求问阿门神庙的神谕，神谕回答说，唯有将 Andromeda 献祭， Poseidon 的怒气才能平息。 Cepheus 只能遵命，将女儿锁于海岸岩石，
裸身暴露于潮汐作为祭品。潮水拍击，国王 Cepheus 和王后 Cassiopeia 立于岸边，面如死灰。Perseus 被这一幕触动，他和国王彼此立下誓约，如果他能救下公主，便可以娶 Andromeda 为妻。Perseus 悬空俯视，海怪 Cetus 张开血盆大口，试图吞噬岩石上的 Andromeda。 Perseus 猛然俯冲，弯刀闪烁寒光，斩击怪兽的鳞甲。 Cetus 怒吼，为其拍击海面，激起巨浪，试图将英雄卷入深渊。 Perseus 借助飞行凉鞋腾空躲避，旋身再度突袭，刀锋刺入怪兽的颈项，海水染红。 Cetus 挣扎翻滚，最终 Perseus 一击贯穿要害，怪兽发出了最后的咆哮，庞然之躯沉入海底。Andromeda 终于得救了，他被解开锁链，由随从带回宫殿。国王 Cepheus 召集祭司准备婚礼，没想到在婚礼开始之前， Phineus 率领武装随从进入殿堂，宣称 Andromeda 和自己原有婚约，要求交出新娘。Phineus 是 Andromeda 的叔父，在他出生后， Cepheus 曾与这位兄弟订立婚约，许诺将自己的女儿嫁给 Phineus。 然而当来自阿门神庙的神谕说要献祭 Andromeda 时， Phineus 却保持了沉默，并没有要救未婚妻的意思。此刻他看到了 Andromeda 活着回来，就厚颜无耻地要求重新领回未婚夫的身份，可这已经太晚了。 Perseus 当场拒绝， Phineus 的随从便首先出击，开始了战斗。 Perseus 使用 Hermes 的飞鞋到处移动，持剑防御，最后他取出 Medusa 的头颅举向敌人，把 Phineus 和他的随从全部石化，并留在殿堂作为违背誓约的象征。于是 Perseus 与 Andromeda 继续婚礼。结束后， Perseus 带着妻子离开埃塞俄比亚，先来到了塞利夫斯岛。他闯入那里的宫殿，用 Medusa 的头颅把 Polydictus 石化，解救了长期生活在恐惧之中被 Polydictus 控制的母亲 Danae， 并召集岛上的民众，宣布暴君统治的终结。他并未取代王位，而是将塞利弗斯的统治权交给了国王的兄弟 Dictys， 那位当年在海边救起他与母亲的善良渔夫。 Dictys 因此成为了塞利弗斯的新王，岛上恢复了和平与秩序。接下来 Perseus 前往了 Athena 的神庙，将 Medusa 的头颅献给女神。 Athena 收下了战利品，并将其镶嵌于盾牌之上，作为永恒的象征。自1993年起， Medusa 的盾徽也成为了奢侈品 Versace 的 logo， 因为它代表着致命的魅力和使人无法抗拒的目光。 Perseus 和妻子生育了好几个孩子，生活幸福。多年后，他与母亲 Danae 和妻子 Andromeda 返回了阿尔戈斯。 Acrisius 得知外孙归来，因恐惧神谕的应验而逃离城邦，前往色塞利。然而命运无可逃避，在一次竞技大会上， Perseus 参与了掷铁饼比赛，铁饼意外偏离轨迹，人群中的一位老人被击中后死亡，那个人正是 Acrisius。 神谕终究还是实现了。 Perseus 悲痛不已，拒绝继承阿尔戈斯的王位，他将王权给了 Acrisius 的兄弟 Macpensis。 离开阿尔戈斯后， Perseus 带着妻子与孩子在群山环绕、海风拂面的地方建立了迈锡尼。那片土地后来成为希腊文明的心脏，孕育出辉煌的迈锡尼文化。迈锡尼文明是古希腊文明的前身，数百年后的荷马史诗里的英雄将领 Agamemnon，Helen 的丈夫 Menelaus 就来自于迈锡尼。迈锡尼的王宫成了当时希腊世界的心脏。Perseus 与 Andromeda 育有7个儿子，其中 Electrion 的血脉将诞生 Heracles， 希腊最伟大的英雄。Perseus 死后， Zeus 将他们一家升上天空。Perseus 成为了英仙座，
Andromeda 成为了 Andromeda 座， Cepheus 与 Cassiopeia 也被升上了天空，分别成为了先王座与先后座，但 Cassiopeia 的形象被倒挂，作为对他傲慢的惩罚。欢迎您观看本期的风流志神话4，期待您的点赞、评论、订阅，您的支持将是我最大的动力，谢谢。让我们下一次在风流中再次相见。